好，至于 Nokia 的旗舰机皇 Lumia 1520有六寸萤幕，搭载2000万画素的萤幕，总共有这个黑白红黄四个颜色。预计在11月底的时候呢，会先推出黑色、白色跟黄色。至于红色款，明年的1月份呢，则是由中华电信独家开卖。好，这一款机皇主打的是拍照功能，号称连初学者都可以当专业的摄影师。这是 Windows Phone 里面目前萤幕尺寸最大的手机，一口气拉大到6寸萤幕这么大。不过最重要的是它的照相功能。Nokia 的智慧相机模式一拉出来就有光圈、景深、ISO 值直接做调整，2000万画素的蔡司镜头完全就是拿一台专业相机在拍照。立体的加强音效全是因为除了有外面两颗喇叭，还内建另外两颗在手机内部，其他硬体规格也一口气加码到最高阶，搭载高通最新4核心处理器。希望我们的 Windows Phone 的接受度呢，能够让消费者接受，那因为这样子大家会喜爱，那因为了解能够多愿意回来看看 Nokia 的手机。决心要重回行动装置市场，用6寸手机和其他品牌决一死战。萤幕虽然是 Sony 的 Z Ultra 最大，不过镜头画素1520以2000万画素遥遥领先，就连价格也比三星 Sony 还要便宜1000块钱。毕竟它的机身也不是说很轻，然后加上它大萤幕之后，它的你要单一手操作，可能比起过去4.多寸甚至5寸以下的机种来讲，会比较吃力一点呐、啊。Windows Phone 它的发展起步比较晚一点呐、啊，那造成说别家可能已经，比如说 iOS、Android 部分，它已经成气候，那它要后来居上这种，可能本来就是需要费比较大的努力呀、啊。显然市场还是对 Windows Phone 手机存有疑虑，什么时候能够突破困境，还得看消费者有没有信心。三立新闻徐雄、李轩。